早安，今天其实还真是蛮早醒的，然后因为我想要练习回早醒，我觉得可以做比较多东西，所以今天就是第四天啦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开始今天的一天。现在就是跟我约好朋友一起吃早餐。哎，刘文，这是啥意思？哎呀，今天的早餐就是布拉达啦。刚吃早餐开始就下雨了，然后我的室友他还没有收衣服过，然后也是还没有心情，我就帮他把所有的衣服都收起来，然后拿回去我的房间晒。然后今天 marketing 的 class 有点特别，就是只要休息15分钟就可以了，平时是两三个小时，不过今天那个 prof 会分组给我们每个 group 的 presentation 和 project 那些做 consultation， 所以只要休息15分钟就可以了。本来我是要去做 dreamer 跟朋友一起，然后现在因为下太大雨了，所以就延迟这样子。然后现在我先去准备一下，等一下那个 law class 的东西。刚早上好，我的发达很饱也很硬，所以现在就直接去上课啦。我就是要想要快早一点去哦，因为我要找那种啊有插座座位，因为我的电脑真是不能耐三个小时这样子。今天还算早到。下雨停啦！丁德泰，改风比较好，叫丁德泰。现在我就要去 MRT 买一点东西给我的摩托，就是我们现在我们画完这一个《天使与主人》Android 摩托 game。就是我会有一个 Angel 匿名送我东西到很多个星期吧，然后我也要去送我一个摩托匿名送他的东西，所以就是很好玩一下啦。不过我还没有送我的摩托东西很多天了，那我很怕他失望，所以我今天一定要快点来买一些东西给他吃了。其实我也本来也不懂那个 supermarket 就是 Fairprice 在哪里了，然后刚才问了就才知道在这里就到了。刚刚买完了，然后因为里面好，我才知道原来里面 Fairprice 不可以拍的，所以我就没有拍到。不过也好啊，因为我就不可以拍我买什么给我模特嘛，这样子他就知道了，所以就刚好哦。这样现在我再去买一点奶茶给他喝哦。对，我自己都没有喝过的 Share Tea， 下午就来晚上要买一些保养品补货。不过其实真是很心痛啊，就不知道要不要买，因为我觉得很多东西在新加坡是很便宜，物价很低。不过那种 Watson 的保养品啊、卸妆水全部啊，在跟马来西亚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价格，所以就是乘三的话就真的是会心很痛啊。所以后来新加坡应该会打包很多很多罐卸妆水来。其实我是买我最想吃还有最想喝的东西给我的摩托，然后其实我自己在新加坡是第一次买奶茶啊，人家想是有点 out of budget， 可是我觉得当你收到那礼物的是会很开心的，因为我的 Angel 好像也是 out of budget 买东西给我。然后下来等 bus 这边讲一件很好笑的事情，就是因为这边就是National University Hospital NUH， 它后面都是 Medical School 啊，比 Medicine， 然后所以算是一个 campus 连接这外面的地方，就是有医院啊，所以就很多车熙熙攘攘。所以一开始我第一次在学校坐 International Shuttle Bus 的时候，我就看到这样多车，我觉得哇，好像一个城市这样子，我讲哇没有，然后旁边是你要介绍我。不过这个环境真的是很好，然后这个也是 MRT 嘛，所以就是跟外面连接这一个地方。OK， 拜拜了，拜拜。太帅了，日常走路。
Oh my god， 大家，我要跟你们讲一件事情，就是我刚回来，然后就看到我的门口有我的 Angel 送我的小礼物，然后看一下哈，谢谢你呀，很感动一下，嗯，看看一下这个海之家的酸辣粉，然后他第一次送我是这个 cereal， 然后是我 wish list 里面的，然后你们看一下这个字，是不是男生的字？虽然我自己很丑啊。OK， 然后现在有点赶时间，就是我要快点换衣，然后要去做 gym 了，因为他们突然要提早，所以现在就是我要去我第一次 campus 的 gym 了啊！现在我又出来了，然后我要跟我的朋友他们去聚。来到了广告中每次都会出现的 University Town U Town， 以前应该更热闹吧。然后 NUS The Best Campus Life， 其实我这现在是不可以来的，只是因为今天星期二星期四的话我们可以来做这个 gym 中心，也可以来有操作 gym， 所以就都可以一起来哦。这边的草啊，整个环境就是蛮好的，有一种不一样的氛围。后面那些就是 U Town Residence 啊，还有 Residence Collection 这种很不错住的地方，然后可是我没有住这边啊。前面就是 gym room 啦。看这对面 U-town 的草跑步，心情真的是很好。就要赶着回去了，因为我朋友有 CCA， 然后我就想帮他办一办一个 workshop， 就是那种 the school 每天都会 email 问你要不要参加，要不要报名的那个 event 啊， workshop 那些。先参加那个好像是因为那个 trainer 他在 LinkedIn 上面有 2.6 million follower， 然后也得过很多奖，所以听过理由很不错，就来参加看看哦。然后今天的甜点呢，还有一个小月饼啊，就是好我们的那个超有一个 committee 叫做 King Angel， 他每个星期都会做一点 baking 啊，什么 cookie 给我们的，然后等就是这个 Black Sesame 的月饼。全文统是我在这里除了 Universal Studio 门票之外花过最多钱的东西，大概就是$40，然后就是其实我是下定决心要好好学魔法才买的，因为我喜欢它的颜色 then 也是很好吹呀 then 因为我就是我喜欢自然干的，所以通常我都不吹，可是我就买这个就是下定决心要吹头发。现在呢终于冲好凉了，其实刚刚很抽线啦，然后其实今天是一个特别也非常珍贵的一个夜晚，因为呢今天难得就是没有快活动啊，没有 CCA， 就是完全属于我自己的夜晚，所以呢终于可以做一点复习啦，可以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刚刚我朋友就给我这个米露那个是因为我昨天在做山的时候，一个人在一天之内吃完了89包，所以就完了哦，所以是很活该啊，所以我开始给你吃哦。
刚刚是下雨了，不过现在停了，有点可惜啊。本来可以睡到更好了，我现在就要去给我的那个模特东西这边呀。因为虽然我刚才送奶茶，可是我发现哈，还有一些多余东西可以送啊，所以现在就去悄悄偷偷送他。因为现在才12点出，他应该还没有睡。那刚好都太害怕了，因为每次放东西的时候都会有那个 plastic 的声音，所以就应该是顺利吧。差不多要结束今天这一天啦，然后其实我今天还蛮开心的，不过不懂你们感不感受得到啦。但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就是要星期五了，要 weekend 了。 OK good night， 拜拜。